面中一位老翁躺在路边石阶上，而紧跟在他身旁的一只柴犬面露担忧，紧紧贴在主人身边不肯走。带您看一段当时画面。他身上有证件吗？证件。原来这名老翁26号早上带着自家的毛小孩出门散步，没想到在埔里第三市场感到头晕目眩，下一秒就倒在了地上，无法自行起身。一旁的毛小孩见状，面露担心的神色，焦急的在一旁守候，相当的感人。来听听警方的说法：60多岁老翁带柴犬外出，血糖过低，瘫倒路旁，柴犬一直在旁边焦急守护老翁。警校到场救援后，发现老翁是血糖过低才会一度瘫软倒地，已经通知家属并送往医院救治。而中心护主的柴犬则由远警带回派出所看护，直到家属来将他领回。